更百名女子闯关救白鞋帽，舆论重压下，当局承认拐卖并刑拘当事人。归化选手谷爱凌话：人人可以免费翻墙，帮中共宣传，激嬲舆论。北京冬奥场外暗藏血腥，邻近多处都是迫害人权的地方。美参议员话：唔准共产主义蔓延，佢系癌症。各位观众大家好，今日2月12日星期六，欢迎收睇纪元头条，我是雪儿。在海内外强大的民意追问下，中共徐州当局改口承认被铁链锁颈的白鞋母亲可能是人口贩卖的受害者，目前有三人被刑事拘留。面对铺天盖地的质疑声，2月10日徐州市委市政府联合调查组第四次发布公告，白鞋父亲董某文涉嫌非法拘禁，已经被采取刑事强制措施，和小花梅同乡的桑某纽和他的丈夫时某忠涉嫌拐卖妇女，亦都被刑事拘留。但公告仍然认定白鞋母亲杨某侠就是云南福贡县的小花梅，她未成年子女的监护权将会根据案件的最终处理结果再行确定。这个通报表明徐州当局终于承认白鞋案涉嫌人口拐卖，不单止证实了外界最初的推测，亦都直接拆穿了之前各种官方辩解和掩盖事实的作为。白鞋案自1月28日曝光之后，徐州当局在不到两个星期的时间内前后发布了四次公告，四次公告四个讲法，而且都将前一次的公告否定了。对于第四次公告，舆论提出质疑，指通报未提到采取哪种强制措施。有丰县民众接受公民记者采访时候表示，官方只是将董某文软禁，怀疑可能只是为了维稳，应付当前高涨民愤的需要。在徐州发布通报的下方，数以万计的大陆网民一面倒质疑官方包庇罪犯，敷衍了事。网友质问董某文为什么没有被控强奸罪、虐待罪和故意伤害罪，有民众讥讽地表示期待第五次公告。另外在星期四，民众发现两日前梁子君救人行动的消息已经被当局封锁，无法子再打开。2月8日深夜，大陆近百名女士开车去徐州丰县解救被铁链锁住的白鞋母亲，但遭到当地警方阻拦和威胁，说带头的人要被捉去坐监。另外，大陆前资深调查记者邓飞近日在微博爆料说，白鞋母亲所在的村还有一名女子，亦就是影片里面瞓在地上面发震的母亲。她说神经已经亦不是很正常了，已经不能够行了，不能够正常行走了，每日就是被绑住。我简直难以置信，自己看到的是一个人的存在，这是，我的大姐啊，怎么在这样的环境下，简直是让人揪心的难受。时事评论员黄河表示，非法贩卖人口属于比较严重的罪行，在中国历代判刑都很重的，但是中共对贩卖人口的量刑非常之轻，这个是历史上从来都没有过，在世界各国亦没有过，亦是贩卖人口猖獗的一个原因，这个是中共罪恶的一个部分。中共充分利用归化运动员谷爱凌夺得金牌的事，营造在美国出生的华裔女子在中国获得成功，继续宣传东升西降的论调。但是近日谷爱凌一连串的言行遭到民众的质疑。2月8日，谷爱凌为中国赢了第三面金牌之后，在 IG 上发文报喜，有网友质疑他为什么有特权能够自由使用在大陆被禁止的 IG， 留言说为什么你作为一个中国公民得到这样的特殊待遇，这个不公平，你能够为那些没有互联网自由的几百万中国人讲句话吗？对于网民的留言，谷爱凌回复说，在中国大家都会去 Apple Store 下载免费的 VPN 就能够翻墙了。这组对话截图在 Twitter 上面热传，
各國網友質疑他是公然在為中共的網上封鎖辯護。目前在中國使用 VPN 不單止不是免費，使用 VPN 是受到監管的，個人用戶使用 VPN 翻牆依然存在違法風險。根據中國數字時代的全黨資料，單在2020年浙江一個省因為個人翻牆而被行政處罰的公開案例就達到60多宗。由於之前谷愛凌多次在人權等方面為中共站台做宣傳，成為一名備受爭議的人物。針對這次谷愛凌有關 VPN 的發言，部分微博用戶表示憤怒，有網友反駁說在新疆使用 VPN 是犯罪行為，還有留言說我不在乎你為哪個國家競爭，但是為中共辯護實在是太無恥了。有網民將谷愛凌的這句話以及帶有截圖的評論發到微博上面，轉發近3000次之後遭到中共當局刪除。谷愛凌在冬奧期間的一些言行和中共宣傳保持一致的做法受到外界質疑。近期針對法國團隊報獨家專訪彭帥的報導，谷愛凌認為我真的很開心他現在健康又快樂，可以做他想做的事。但是連採訪的團隊報都表態說彭帥的言行並不自由。不過谷愛凌就受到中共追捧，他奪金之後的第一次接受專訪的組織很令人意外。獨家專訪他的並不是一間傳媒，而是管束中共黨員的中紀委，甚至有民眾懷疑不久將來谷愛凌會不會入黨。時事評論員唐靜遠表示，作為中共黨內專門監察黨員的機構，居然做埋央視體育頻道或者係新華社、中新社等黨媒喉舌嘅工作，去專訪一個啱啱成年嘅青春偶像體育明星，無論點睇都係一個非常古怪嘅畫面。唐靜遠認為，谷愛凌作為一名年輕具有天賦嘅優秀運動員，喺事業上非常恭喜佢。但係佢如果有意成為中共嘅一員或者黨友，自然會受到民眾嘅質疑，對佢並唔係一件值得嘅事。但是他现在出现的问题是在于呢，他主动的涉入到了中共与国际社会的一场激烈的价值观之争。从体育时尚呢，他是跨界到了政治这个复杂而又敏感的很多的公众话题和领域之中来了。他甚至还主动的去充当了中共大外宣的工具，去为中共站台辩护。这个就超出了他私人生活的范畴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之下呢，国际社会如此众多的民众对谷爱凌抱有一种比较负面的看法，可以说就是顺理成章的，因为其实呢，他们是在排斥中共。北京冬奥四号在争议声中开幕，国际社会因为中共政权恶劣的人权纪录，质疑北京当局举办奥运的资格。距离北京奥运场馆不是很远的地方，更加是被披露仲存在住好多关押良心犯嘅监狱同埋拘留所。The world's greatest athletic showcase, but just outside the show, rape, genocide, slave labor. 美国联邦众议员瓦尔兹同 NBA 塞尔提克队中锋球员坎特近日合拍影片，呼吁美国企业唔好漠视中国共产党嘅暴行。另一方面，法轮大法信息中心网站列出北京市朝阳区看守所、北京市劳教人员调遣处、北京市第二监狱等9处中共曾经迫害中国法轮功学员的地方，就在北京冬奥场馆附近。朝阳区看守所开车只要10多分钟就到有鸟巢之称的国家体育场。Back in 2008, we were looking at that time the Summer Olympics in Beijing were happening and One night, we're sitting there pouring over cases coming in from different prisons and detention centers. And one of our team looked at it and goes, my goodness, this is just a few miles down the road from the main Olympic village. We mapped out the main Olympic venues. We mapped out the prisons and detention centers so that people could see with their own eyes just how close these two things were in modern China. 法轮大法信息中心执行主任布劳迪表示，中共残酷镇压法轮功学员超过20年。以北京画家法轮功学员许娜为例，今年1月16日被中共当局罗列罪名，判刑8年。她的丈夫宇宙是一名民谣歌手，2008年被中共拘留11日后死亡。许娜
Her late husband, Yu Zhou, was actually a popular folk singer, and she's actually a fairly renowned artist in Beijing. Back in 2008, they were coming home from a concert from her husband, and they were at a security, an Olympic-related security checkpoint, and the police officer simply found a Falun Gong book in their bag. That was it, and that was enough to take them both into custody. 11 days later, Yu Zhou is dead. 2008年, 宇宙去世的时候, 年仅42岁。许娜就被非法判刑三年，未能够见到丈夫最后一面。今年北京冬奥会召开前夕，许娜再度被中共冤判八年。布鲁迪指出，中共将良心犯错误咁关押喺监狱里面，只系因为唔想喺奥运举行期间听到任何佢哋唔想听到嘅声音，并升级残酷嘅迫害手段。法轮功学员只系其中一个例子。美国联邦参议员斯科特2月10号在华盛顿发表演讲的时候谴责中共是癌症，并表示美国必须强力抵制中共的影响。据英文大纪元报道，日前在美国智囊美国优先政策研究所 America First Policy Institute 主办的论坛上面，斯科特以前苏联、古巴和委内瑞拉等社会主义国家为例，直言共产主义是癌症，必须阻止。斯科特说，我们不能够允许中共影响的蔓延，因为共产主义是癌症。我们知道他在古巴的所为，在前苏联的所为，在委内瑞拉的所为，而现在美国还有人说社会主义是好的，我们无法允许这种思想蔓延，这种思想将会害死我们，就如同他21世纪害死了1亿人一样。斯科特明确表示，中共治下的中国是对世界秩序和美国人民生计的最大威胁，这个观点在华府得到越来越多的共鸣。对斯科特来说，北京冬奥会的污点正是共产政权蔓延势头的最新提醒。2月4号在北京冬奥会的开幕礼上面，一位面带微笑的维吾尔族运动员作为最后一名奥运火炬手，试图展示所谓的民族团结，但是就令中国的人权侵犯行为再次成为全球焦点。斯科特说，这个是一个完美的例子，说明中共的宣传方式，他们想粉饰自己的罪行。他随后列举了中共在中国国内和国际上犯下的人权罪行，对 COVID-19 疫情的隐瞒，在新疆对维族人的镇压，对香港人民民主诉求的压制，对台湾的胁迫，对法轮功学员犯下的活摘器官罪行，在国际贸易中违反贸易法规的行为，以及将南海岛屿区域军事化等等。他说，这些行为表明中共当局并不单只希望参加国际舞台上的竞争，他们想在国际社会上面实施新的国际秩序，并孤立美国和他的盟友。见到他们的所为，你只能够得出两个结论，就是中共是我们的敌人，而我们已经进入了新的冷战时期。今天的纪元头条就到这里，多谢收看，守护真相永不放弃，我是雪儿，下个礼拜见。